有什么话要给 Toys 吗？希望早日康复。为了直播效果，是算是付出了蛮惨重的代价。我不会希望他改变，因为如果改变就不是他了。从我角度看过去，他就是在做自己。那只是超哥没有办法接受。你会觉得他嘴巴很坏吗？我相信大，这应该是这样共识啊。今天来这边有没有算挺超哥，还是其实也不是？没有，就单纯是非常多人好奇到底好不好吃，所以就代替大家来开箱一下。那主要可能会针对醋饭去品尝一下，看看到底是好吃还不好吃。那你会觉得 Toys 有点委屈吗？因为他毕竟是受伤了这样子。当然，我觉得受伤的那边本来就我不会用委屈，我会觉得比较衰啊。但我觉得其实他们两个是误会，我觉得是源自于文化上的差异啦，就是因为 Toys 是觉得超哥过来是给他压力的。但是其实站在台湾人的时候，我会觉得说，虽然我跟你不熟，但是我把你视为贵宾招待你这样子，我来招待你了，你还这样侮辱我，不给我面子。但后来就觉得，我都来帮你免费宣传了，你还要来给我压力这样子，我觉得其实误会啊。我觉得是如果没有打成这样，应该是会有一个还不错的解开心结的一个效果。有关心他吗？相信你们应该是没有。没有，所以怕也是怕有点尴尬，因为毕竟关机就没有从前。可是也有一个网友的说法是，他们觉得其实 Toy 算是最有应得，因为他自己来挑衅人家。其实我不太认同，因为我看完全程直播啊，在超哥电台之前 ，Toy 其实他有把食物吃完，虽然他没有给什么好评。给的不多啊，但是我认为有把食物吃完，其实就算是对超哥一个蛮大的尊重，因为不好吃也不会吃完嘛。对啊，只是说超哥进来之后，他突然变得有一点讲话变得比较激进，所以导致有这误会的产生，我觉得比较遗憾一点。动手当然是不对的，因为他自己也说动手是不对的嘛。但是我觉得这些事情还是遭遇文化的隔阂，就是超哥觉得我放下身边很重要的事情回来了。其实在我看起来，那个是对 Toys 最后的警告，就是我都放下这种事情，然后还招待你这样子，然后你还这样当众羞辱我。我大家看，我觉得是一个警告，对。但是从 Toys 的角度看过，就觉得为什么要干扰我的吃饭？你招待一桌有什么了不起吗？也没多少钱。我觉得就是文化的隔阂，因为我直播当天有一些香港的观众朋友进来口译，他们说香港人就是基本上就是会觉得这是一种干扰，对。但台湾人普遍应该会觉得，这个老板很亲民啊，很热情，很热情。对，就是我觉得是两地的差异造成这个结果。那有什么话要给 Toys 吗？希望早日康复。为了直播效果，算是付出了蛮惨重的代价。我不会希望他改变，因为如果改变就不是他了。从我角度看过去，他就是在做自己。那只是超哥没有办法接受。你会觉得他嘴巴很坏吗？我相信大，这应该是这样共识啊。对，普遍应该会觉得嘴巴蛮坏，但我就觉得这个就是他本来讲话就比较尖酸刻薄一点，但可能也是为了把直播的工作做好，对，因为他刚好刚换平台，我觉得他想要把流量做好，我觉得他也只是在做他分内的事，只是越过了超哥能够忍受的那个底线。换作是我吗？对啊，其实如果我知道东西不好吃，我就不会去吃，我会故意去吃。他真的知道不好吃，我会。因为你比较委婉的方式，毕竟会担心影响到店家。后来会有可能有机会，可能会有一些互动上的可能吗？互动就跟谁 ？Toys， 当然不排除这个可能性。那几率是？几率应该0.1%2.3%。